哈萨克女艺术家在集中营失去心理健康。东突厥斯坦哈萨克艺术家被中国当局关进集中营后，在一次秘密审判中被判处3年徒刑，但没有通知其家人对她的指控。据说，这个年轻女孩在集中营已失去了心理健康，但她的逮捕理由仍然未知。13名加拿大人在中国被拘留，加拿大和中国之间的危机继续被华为财务总监逮捕。加拿大政府昨天表示，自从12月1日孟被捕以来，已有13名加拿大公民被中国政府拘留，只有8人被释放。中国司法部副部长刘村玉就此作出回应：中国是一个法治国家，在处理这些人的过程中，法律权益将受到保护。中国正在入侵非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表示，中国打算加深与非洲国家的安全合作。作为非洲之行的一部分，来到埃塞俄比亚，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在会见非洲联盟委员会主席穆萨法吉·穆罕默德时表示，希望进一步发展与非洲国家在安全领域的合作。德国政客被黑客攻击，数百名德国政界人士的大量个人数据被泄露，据称其中也包括总统施泰因迈尔和总理默克尔的部分信息。根据柏林勃兰登堡广播电台提供的信息，众多政界人士的手机数据、私人聊天记录以及私人地址等非常隐私的数据和政党内部文件被发布在网上。热带风暴帕布登陆泰国。热带风暴帕布当地时间4日下午登陆泰国南部的纳空市探马道府，带来暴风和强降雨天气。泰国气象局说，帕布登陆时的强度低于预估值。尽管如此，据泰媒报道，纳空市探马道府的部分地区损失严重，一些房屋受损，电线杆被吹断。